那就是这部影片，就是想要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沧海昨天就是会很失望的一个原因，就是我觉得就是你换一个卡，就是我们以前什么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嘛，那其实每一种卡它的卡的设计都会改变，我觉得就是对我来讲啦，我觉得其实这游戏。有一个吸引力就是，我觉得他的卡出的还蛮漂亮。那就是这一次，我觉得就是我的感觉应该是官方原本他打算拖，或者是打算甚至不出，只是因为印那个就是应该很多人写信去要求吧。然后后来想说啊，算了，那我还是决定出一下好了。那虽然很临时，应该很临时出啦，所以他还是套用的是。二一的这个背景模组，所以说出了二二就感觉好像跟二一没什么差别，就是一个感觉啦。就是你发现说哦，出了新的卡种，只是那卡长得一样，就像你出了怪物卡，那怪物卡长得跟17 TOP 的卡长得一模一样，对，长得一模一样。那你会想要买怪物卡吗？就是这种感觉啦，好不好？就是这种感觉。那昨天沧海也想要。道歉一个点是，因为看太多大卡，就是那种数值高的卡。那我看着当下，我没有到很仔细去了解哦。那看着当下，其实就觉得说啊，卡值好像也没有很高，觉得蛮失望的啊。主要是蛮失望。那我们现在就带大家仔细来看一下这个，仔细来看一下。一张一张二二 top 的卡出的卡值到底长什么样？我们来看一下。那首先是我们 好吧，我们第一张灵力嘛，我觉得打击就不看了，因为就觉得蛮打击先不看了。那投手的话，像魔力五个球种。球速85，球威93，我觉得普通。那罗网的话，球速来到了94哦，这张可能练上去会蛮不错的哦，就是94，球速94。我们来对比一下，我们来对比一下二一的好不好？球速你看78、82，连真菌都82而已。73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传奇卡。连过红之后80而已哦。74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直接搭配一下。我们直接来看怪物卡。就我们可以发现，94这个数值真的是蛮高的哦，69，我还没有看到一个数值高于94的，就是这数值蛮棒的哦，这是球速吧。所以他之后练起来可能会可以来到160几，就是速球型了，好不好？就是我第一张推荐的是我们卢王，哦，这张一定要收啊！这张六个球种，虽然没有到特别强的球种，但球速还要94，还可以，还蛮期待他最快球速可以到多少，好吧？之后来玩一支看看。那宝拉，我觉得出的比较没那么好。我觉得他的数值应该不至于那么差，我自己觉得啊，数值不至于那么差，85有点太低。那泰迪球速90哦，泰迪球速来到90，也是蛮夸张。好不好？这样也可以期待一下，之后考虑来练一下。82无多，球速来到82，
85，85，豪进来到85，所以他这一次出的卡值，我觉得他以速球部分都出蛮高的，其实。你看到那个21、22 top 来到85，我记得有一张更高的，没有一样85。那21的话只有78，然后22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球种的差别，六个球种，那21的话。也是六个，应该都一样。那我们看一下签名，签名的话，豪进来到之后73呢，所以这个练起来应该会很强。就是以球速来讲吧，所以我觉得今年二二 top 它的整体的球速有上升啊，就是相较于其他就是80、85那些，感觉练起来都可以，球速都可以吹到160以上。还蛮期待的啊，就是以球，我觉得光球速的部分，他就出的还不错。那再来就是一些球员的素质，我觉得都还行啊。就是你以 Top 卡来讲的话，就都还不错。好，那我们就是再来看一下其他的卡。所以我建议练的第一张卢王可以练，然后泰迪也不错。豪进哦，豪进我其实在考虑，因为之后再看，可以拿来当终结者。不过我已经练那个，对啊，钢龙四个球种就比较普通。朱俊祥啊，朱俊祥球速都可以到84哦，所以他。我觉得二二 top 的卖一点就是球速吧，因为球速都偏快，这个球速都来到蛮快。你看，陈文也有80，对啊，所以还不错哎。就是以球速来看，曾俊烨这次也修正到81，虽然说他只有四个球，他四个球种没有到很强。那到底建不建议买呢？我觉得就是我前面讲的吧，泰迪跟那个豪进啊，以投手，不是豪，不是豪进，以投手来讲，泰迪跟卢昂，就是如果你是统一或那个兄弟的，我觉得还不错，可以考虑，尤其是卢昂，这个数值练起来应该是蛮猛的哦。好啦，那今天影片到这里，如果喜欢影片的话，可以按个赞一个订阅，可以看小样，这样可以刷到即时拍动之后，下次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